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要来讲一个2013年的事情。在2013年5月10号，当时菲律宾渔业局官员呢，宣称是我们台湾先跑去撞他们的海军的船，于是他们才会开枪扫射。但是，我这边有个问题想要问。就是说，请问，我们台湾当时只有行政院农业委员会，请问要怎么命令？再来有一个问题，请问，在当时农业委员会的下属是什么？没错，这是辛苦的渔民。那菲律宾政府呢，还狡辩称是我们台湾的渔民从菲律宾这边一路冲撞进去，但是你要仔细想想看，一个农业委员会下面的工作人员，请问我们大家怎么从一个小小的船对上一个很大的海军巡逻船？这完全就是在胡说八道吧！再来，他们不仅没道歉呢，还直接开枪我们台湾，这会不会太扯？于是呢，再过一阵子之后吧，马英九总统就接见了菲律宾的总统特使。要求菲律宾的总统特使道歉。我觉得马英九总统这样子的做法是对的，因为，你要仔细想想看，一个小小的渔民对着一个有拿枪支的军人，请问，这个渔民会去惹一个拿枪支的军人吗？这完全不可能嘛！所以这验证了什么？这就验证了菲律宾政府的傲慢，以及嚣张跋扈的态度。那是因为菲律宾不敢承认他们违反了国际法，所以呢才会动用到来造谣说我们台湾的渔民先撞进去，所以呢，他们才会动用到枪支，而且这是在胡说八道。好了，那你对这一件事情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哦。那么就这样啦，拜拜。